月十四日，据媒体报道，近日浙江临海市公安局古城派出所在台州市局有关部门的协助下，于近日成功捣毁了一个吸贩毒团伙，抓获涉毒嫌疑人18人，这18个人身份经历竟都极其相似，家境殷实，多数有出国留学经历，爱好音乐，回国后相继组建参加乐队，经常到各地演出。这群令多少年轻人艳羡的骄子，刚踏足音乐圈，准备摩拳擦掌闯出一片天地，却因为沾染了毒品，纷纷跌落，自毁大好前程。